吸气 ，open 最大，请你待会再换不同的部位 ，open up 往上，有低的树，有高的，往上。 一次要最大哦！现在的 open 再大一点，加油！再大一点，用力！大树是有生命的，好，好，小蚯蚓，请你慢慢的爬出去，靠近旁边的同学，2个、3个一组。我没有要全过来，没有全过来。 预备，开始，往上，再大一点。你跟谁的？往下。看姿势 ，open 啊！哇，好漂亮！有人低，再高一点，再太阳在哪里？ 合作帮同学，树枝再 open 大一点，很好。慢慢，慢慢的小蚯蚓变成全班的一座大森林。准备开始。 我的森林要有低有高哦，你的树枝在哪里？再大一点，非常好，很大。好，慢慢吐气，轻轻的吸。我帮你想要看到手的树枝，脚的树枝，出发。 脚的、手的、屁股的树枝，下巴的树枝，再往上 open， 再大再大，对云池加油，很好，往下，好，最后一次 open 往上。